10載，成就卓越，15共譜未來。香港中小型企業總商會32立，始終如一，帶領中小企業邁步前行，如同珍珠般發光發亮。喺呢30年間，本會亦都見證咗無數本地嘅企業無懼風雨茁壯成長，絕對係值得各界嘅肯定。我相信憑住你哋嘅堅持同努力，大家一定能夠喺本地以至海內外嘅舞台去發掘更廣闊嘅發展空間。我好有信心，香港中小企只要以科技做雙翼，以創新做舵手，主動接住科技轉型嘅浪潮，一定可以大展宏圖。我哋一起學習，一起成長。中小企嘅路上呢，我哋並不孤單。祝願各位鵬程萬里，大展宏圖，飲杯！